特别呀。是的，我穿的呢就是满族的传统服饰。珲春呢，早在4000多年前的新石器时代，满族的先人们就在这里繁衍生息。我提起一个人，大家可能就耳熟能详，他呢就是我们乾隆皇帝的皇后孝贤纯皇后。早在公元前27年，珲春市境内的温特赫布城，也就是在我们距离我们现在100多米处，就是温特赫布城的古城墙遗址，与之一墙之隔的就是有姊妹城之称的培优城。公元785年到794年，珲春呢曾经一度是渤海国唐渤海国时期的东京龙源府，也是当时的都城了，号称呢当时亚洲的第二大城市，也是珲春现在的八连城遗址所在处了。这个时期的渤海国仿效唐制，内学华夏，外通日本，不仅使经济更加的发达，文化的交流也日益加深了。那个时候的珲春，佛教开始广为传播，各种寺庙佛像随处可见。巴林城作为渤海国的都城啊，尽管不到10年的时间，但是呢是珲春历史上最闪光的一页，无论是在政治、经济还是文化领域都取得了重大的成就，也为后来海东盛国之繁荣奠定了坚实的基础。珲春不仅历史文化底蕴深厚，还拥有丰富的旅游资源，咱们边走边说吧。珲春呢，如果您第一次来到珲春，我向您推荐的一定是有一眼望三国之称的房川国家级4A级旅游景区。如果您不知道珲春这个名字，把咱们祖国的版图比喻成一只雄鸡的话，那么房川珲春就是祖国版图鸡嘴尖的这个位置。站在房川景区的龙虎阁之上，您可以左手边看到俄罗斯边海边疆区的风貌，以及朝鲜豆满江的盛景，前方日本海海岸尽收眼底。除此之外呢，房川景区还有比如说房川村、龙虎石刻、土字牌，以及生长着1亿3500万年前五莲花的莲花湖公园，还有呢曾经是中国领土最窄的一段杨管平陆堤，还有发源于长白山蜿蜒千里的图们江，这些呢百闻不如一见吧，还是欢迎各位网友们能来到珲春走一走看一看。那珲春呢不仅是玩的好，珲春吃的也好，除了咱们说延边粥独特的朝鲜族饮食让人垂涎欲滴，除此之外呢，珲春还有区别于其他地方的珲春大串，还有呢来自太平洋海域无污染的海鲜，还有朝鲜族的民餐。珲春呢除了吃的好玩的好呢，珲春的生态也好。珲春呢是咱们国家唯一的虎豹之乡，也是闻名的虎豹天堂。珲春夏季的平均气温呢是22摄氏度，现在这个季节呢非常的适宜，也非常的舒服。那如果您是夏天来到珲春呢，我会建议您带一件薄外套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早晚还是很凉的呢。再举个例子呢，就是我的家里是没有安装空调的，为啥呢？因为完全没有必要啊，这就是珲春凉爽的一个小例子吧。那么说到珲春呢，还有其他的优势呢，就是我们的出国便利性。有一句话是这么形容的，说我们珲春啊出国比出省要快啊。我给大家举个例子啊，比如说呢我们的朝鲜二日游、朝鲜自驾游、俄罗斯的三日游和俄罗斯的自驾游，以及中俄朝三国的环形跨国游，无论您是有护照还是没有护照都能去啊。所以说呢欢迎大家来到珲春。那今年呢是我们延边州成立70周年，也欢迎大家共同来庆祝我们这个周庆啊，这样欢庆的日子。那此时此刻呢在直播间也请大家先来一波小心心吧，来一个鼓励。那么下面呢也是针对这样特殊的时期，我们推出了几条旅游线路。首先呢向大家介绍的就是古城体验之旅，也就是我们现在所在的古城村。上午的时候呢我们可以从珲春市区出发，然后先去八连城遗址，因为它的内部呢暂未对外开放，所以说呢我们在外部观看。参观完八连城遗址之后呢，我们可以沿途来到古城村。古城村之前呢就是温特赫布城和培优城这两座姊妹城，我们可以在外参观。参观之后呢就来到了这面景观墙了，可以说呢这面景观墙满满的都是珲春的历史干货，从4000多年前的肃慎主的起源，到渤海国时期大清帽的历史，到海上丝绸之路的一个延伸，把珲春的历史展现的非常的完整。同时呢这也是小朋友们了解珲春历史一个特别好的一个场所了。
那么在上午的行程结束之后呢，可以简单的吃点午餐，随后呢返程的路上会路过在八连城煤矿的这个区域，可以前往三家子的立新村和东港子村进行草莓的采摘。可以说呢，这是小朋友们特别喜欢的环节。第二条想给大家介绍的线路呢，就是市区的溜达之旅。可能每到一个地方啊，像我个人的习惯就比较喜欢先体验城市的文化氛围，所以呢，我一般是先睡到自然醒啊，然后呢，到珲春呢，您可以先去爬一爬珲春的北山，我们现在叫做龙泉公园，然后呢，再去看看珲春美丽的水，就是龙源公园。那中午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体验珲春别具一格的大串，还可以体验朝鲜族的名餐，当然你可以还体验一下子珲春饕餮的海鲜盛宴。我们下午可以前往珲春的大桥啊，网红打卡地了啊，顺着珲春大桥下去可以看到珲春的滨河公园，这里呢有着我们新进的网红打卡地，也就是随行的咖啡车，点一杯咖啡，然后乘坐着99米高的摩天轮，俯瞰整个珲春市的全景。等到晚上的时候呢，可以到世纪广场附近，这里的小吃和美食一定会大快朵颐，满足你的味蕾。唯有牡丹真国色，花开时节动京城。在珲春呢，还有东北最大的牡丹花基地啊。在我们从市区驱车大概15分钟呢，就能到达马川子乡的三国牡丹园。在这里呢，不仅可以欣赏到玫瑰，还有各类的应季花朵，而且呢，您可以带回去几朵自己来养。参观完牡丹园，我们可以驱车前往珲春的另外一个古城，叫萨其城。当您攀上这个萨其城的这个古城墙的时候，吹着迎面而来的山风，可以感受或者是想象曾经的居民在这里过着那种半穴居的生活啊，在这里还可以看到当年的时候留下的蓄水池。所以说呢，无论您是登山爱好者，还是对文化有着一种探求，都可以来这里体验一下。当您从萨其城呢参观完之后，还可以去看一看我们红旗河和老龙口水库的沿途自然风光。珲春呢不仅有雍容华贵的牡丹，还有小家碧玉的苹果花。珲春的富硒苹果呢可谓驰名中外了。那十月份呢才是它的采摘期，而此时此刻呢是它的花朵竞相开放的一个时期吧。那我们早上的时候呢，可以先开车自驾前往静信镇啊。静信镇有一个玻璃洞的朝鲜族的百年老宅，大家可以参观体验。然后中午的时候呢，您可以到静信镇来体验一下静信镇的农家乐，这里不仅有散养的鸭子们，它的咸鸭蛋味道是非常棒的，同时呢还有来自于图们江的野生鱼，大家一定要体验一下。然后下午返程的时候到把石镇去看一看白中带着粉红的苹果花。好啦，因为时间的关系，就先给大家介绍到这儿吧。欢迎大家多多关注延边，关注珲春，游三江胜景，品异域风情。欢迎大家来珲春观光旅游体验。拜拜。